就放在手掌让它会用舔的吗？不会啦。不会啦，它会用嘴唇碰你的手而已。黑舌头来了，没眼睛。哎，这哎，它有牙齿哎，当然有。而且它的舌头尖。哎，可以，哎，哪一只会站啊？你可以拿高一点，然后我们记录有一只会高的，就是会站着就会站起来。我这边有一只了。你可以那只太远了，对，它手不会叫。咩咩。不是我猜到哦，不是人家的哦。太无聊了。